是跟那个土佐切磋完以后，家伙回来脾气越来越暴了，可能见狗就躲。然后他上次打完架，这耳朵这边有个伤口，应该是感染了，然后一直没长好，今天给他处理一下，然后给他再纹回去，应该是感染了。拿手术工具，耳朵上次给他缝的针也都崩开了。就是给它彻底给它清理干净。那土佐口是真重，不过那土佐上司头也肿了。上次缝的线，不动。这在一边吧。你就想出来。你再动肌肉还能挨一针。给它缝2针吧，2针里边有脓啊，到时候能排出来。这时候满头大汗了，这种整不动这家伙。啊，给它缝好了，一会儿把它换上。耳朵给缝好了，先给缝好了。对。这个正还可以，这次回来的脾气越来越大了，以前脾气大。对他，阿嘎，对。
让我出去，让我先出去，让我先出去，让我先出去。看出去，这家伙房子有点重。把它扣都弄好啊。搁在这边会儿累死了，累死了。把这个门弄。累死了。喜欢猛犬加纳利的老铁，记得关注沉默，感谢点赞加评论。